大家好，又是我。今天伦敦的天气非常的棒，好不容易天晴了，昨天下的雨下的好大。然后我们今天去我的老东家的老东家的老东家沃特福德。沃特福德是我来伦敦后看的第一场球赛，然后我们今天去大黄蜂的训练场去采访那里的球员，开心。然后我现在去火车站和壮总会合，希望他这次不要迟到。然后伦敦最近在换季吧，可能就从冬天突然间变暖了，然后我就开始有一些过敏，然后我就吃了那个过敏的药，然后就每天昏昏沉沉的。哇，这个地铁，然后就很难受那个。现在就天气就好了，我就决定那个药我就不吃了，我吃完那个药感觉人整个傻傻的。我傻傻的，为了让我自己变得聪明点，我决定停一下那个药。好吧，跟我一起去吧，那我们一会儿见。Can we feel go inside? Yeah. Definitely looks professional. Yeah, just 给大家看一下阳光下认真学习的壮总。估计他高三之后就没这么努力过了。你站的位置还挺好，后面正好有 Waffle 的那个 logo 在。给壮总加个油。我们这次是在温室里面采访，我的妈呀，热死了。东西摆了一地，摄像机已经弄好了。不过从这个镜子
后面能看到他们的训练场地。喂，啊，今天的云好漂亮。他们已经训练完了，哇，这有几家都在拍摄，专业。我也想有这样专业的机器。Thank you.